平安。放暑假，咱的青年拢倒转来吼。咱今日拢总伫礼拜内底有足侪国家来元素，包括人吼。拄则咱生活推荐的是美国、波兰的文化。咱今日念的圣诗内底有一首是印度的诗歌。咱今日人客咱有对新加坡、对日本、对台湾、桃园、台南，咱阁有对印尼的朋友伫咱的中间所以我应该先甲伊请安一下啦On behalf of the church, I would like to welcome friends from Singapore, Japan, and Indonesia. 咱来拍拍一下无？意思是讲，伫即个世界内底，有真侪国家、真侪人种内底，拢有传福音的人，将上帝福音来到迄个所在。所以伫罗马书内底第10章有讲，迄个传这个好消息的，传这个好消息的福音的，因的脚步水到知影。有一寡人，上帝差遣的人，因将福音，将这好的事传到伫世界各所在，因的脚底是河顶的水，这是保罗所咧形容。所以传福音的人，实在是受祝福的人，嘛是祝福人的人。但是今年台南市场伊毕业的时阵，毕业典礼顶悬迄个教务长。讲一个故事，真趣味。因为今年对是人伊毕业的有20-30个，开始要去教会，要食做上帝工人。这个教务长詹卓法牧师，伊就甲这毕业生开讲，讲你要毕业啊，要去教会侍奉嘛，恁会惊袂？会惊袂？意思讲，伫即个詹牧师的看内底，可能有一寡毕业生无教育自信所以要去到教会侍奉会惊袂？学生内底有一个人安尼甲应讲，应该是爱问讲教会会惊袂？即句话真趣味。即句话是咧讲，是毋是讲这学生无够伊训练，无够伊装备好势？去到教会，会甲教会带来困扰袂？有可能是即个角度，就是讲，但是若先伊无教育自信，去到教会侍奉的时阵，要安怎做领导者所以教会开始会安尼当即个传道，毋知会使袂？毋过即个詹牧师，佮甲即句话即个引导，佮甲伊做一个解说。对，恁去到教会。就爱互教会会惊，若爱互教会会惊，爱互哪？社区社会会惊。若爱互社区社会会惊，爱互即个国家、即个世界会惊。啥物意思？因为恁要去传的，就是上帝国度的福音。上帝国福音，当你去传这上帝国福音的时阵，即个世界君王。即个地方的领导者，即个教会领导者，伊若无照上帝的旨意伫你的时，伊会惊，因为耶稣咧传福音的时，就是传天国福音，就是传上帝国福音，就是这福音传的时阵，这罗马帝国，这个犹太人，这领导者希律王，这当时教会领导者、宗教领导者。因惊，所以因甲耶稣定死于十字架，真趣味，真有智慧的对话。所以，到底传福音的人，伊的脚底是水的，应该是受欢迎的，四界受欢迎的，总是这个世界会当接纳这传福音的人，包括耶稣。因为当时
犹太社会，因为当时罗马帝国无法度接受耶稣所咧传的上帝国的福音，所以真侪会惊呀。咱伫顶礼拜、顶2礼拜，拢咧看路加福音书，咱对第8章开始，顶礼拜第9章，这礼拜第10章。因为咱若读圣经，若只有一块咧读的时阵，有当时啊，无法度完全面去了解这个圣经在讲什么。第8章的时阵是咧讲耶稣开始传上帝国福音，耶稣开始咧传。第9章的时阵，耶稣开始找见伊学生12个学生，有缘是去传天国福音。第8章耶稣咧传上帝国福音的时阵，讲起赶鬼的代志。迄个鬼后来进入伫猪的中间，猪群2000只猪塞入中间。当代这圣经的研究家、学家讲，原来耶稣迄个时阵咧讲，迄个鬼是赢，是一个政治的名声，就是由罗马皇帝。所以呢，是对当时迄个处境来看，耶稣咧传福音的时阵，伊有招5000人，伊有招5000人，5000人食到饱。耶稣咧传福音的时阵，招12个生，搁招今仔日找去70个。所以耶稣是有群众。当然，迄个时阵罗马帝国会惊，因为耶稣有群众，所以迄个时阵希律王会惊。因为耶稣有群众，所以迄个时阵教会领导者。迄个会堂的领导者、犹太教的领导者来惊，到底是要变什么？耶稣到第10章，找这70个医生，同款是甲因讲，恁着去传天国的福音、上帝国福音。恁着医治这破病的，搁着爱传上帝国福音。所以意思是讲，你第8章、第9章、第10章，耶稣12个使徒、70个受洗见的人，拢是同款在传。上帝国福音，这个上帝国福音是对罗马帝国，这个上帝国福音是对犹太军方的王，这个上帝国是对当时犹太教宗教领袖提出一寡挑战。可能对罗马皇帝讲，哦，这个上帝国，耶稣咧传这个上帝国，是不是要招兵买马，要起造一个大国，一个基督教王国，来甲罗马帝国消灭？这皇帝当然会惊吓，这犹太分封的王希律王当然会惊吓，甚至当时教会的领导者、管理者会惊吓，甚至要车倒犹太教，另外起造一个新的宗教。所以耶稣有这么济群众，这人真惊。然后咱看今仔日经节，耶稣找见。这70人出去，去先锋部队，去伊所要去的所在，先去做先锋部队。先锋部队有当时真危险，所以咱来看这个经节内底，耶稣安怎讲？设立这70人一队一队，找因做头去伊所要去到逐个城、逐个所在，对因讲，通修行的是多，做工的是少，所以恁着由园主必工。去甲伊修行。这项经节，咱伫教会点听。华语的圣经说是庄稼已经成熟。台语的圣经讲，通修行的是多。庄稼是什么意思？庄稼什么意思？要读到大学的应该知，敢知？庄稼。因为台语的圣经讲修行啊，是要修什么？唔知啊。但是中文写庄稼，所以你敢知？唔知，等于啥字典？庄稼就是农作物，特别是粮食作物。就是讲会当修行这个农作物是真济，但是工真少。伫咱教会传统咧解释这段圣经是讲嘛？这迷信遮遐尼济，
所以啊，就爱较济工人去家己传福音，修行修挂转来，来进入耶稣基督的教会内底。但是安尼解说时，会拄着一寡条件，譬如讲，欧洲，因全国拢是基督徒，那安尼毋免修挂，因为大家拢是基督徒啊。咱原住民的部落，咱后期，因有90%拢是基督徒，啊，其他10%已经入去求社，啊，所以嘛免去修。所以这个解说有对的部分，总是无完全的所在。咱来看圣经内底要了解这个修行，到底是修行啥物？咱就看两个所在，咱做阵来读，吼，做阵来看。伫这个约翰4章，咱对马太先看，马太第9章37节。伫马太第9章37节，圣经内底拢总有3位讲到修行，讲到庄稼。第9章37节，咱第30节开始看吼。伊就是耶稣看见遐个众人，就可怜因为困苦四散，亲像羊无食。对安尼就甲伊学生讲，通修行的是多，做工的是少，所以恁就求园主别工去甲伊修行。36节在讲啥物？伊看见遐个众人。可怜因为因困苦四散。耶稣讲这话是伫家里，困苦四散的人，流离失所的人，无牧者的人，这个社会人无人咧关心的人，这个家里是离开耶路撒冷北边，互人看这是偏远的所在，偏远的所在，毋是宗教信仰的中心。所以，这个修行是啥人？这个对象是啥物人？就是这个偏远的人，这个四散，这个困苦的人。伊咱个话叫做，伫咱的社会的边缘人，伫咱的社会的弱势者。咱来看约翰第4章35节，约翰第4章35节。约翰第4章35节，恁竟无讲，也无4月日就收割的时间嘛？我甲恁讲，夜目看园已经熟通割了，收割的人得到工钱，自从我国到永远，我也真诶收割的三角欢喜。再把你讲着收割、修行。耶稣讲这话是伫撒玛利亚人。修社内底来讲，犹太人来讲到撒玛利亚人，就讲遐个人无路用啦，遐个人是地狱的起火柴。我的查某囝若叫撒玛利亚人，就爱甲我的查某囝举办特别式，遐尼严重。但是耶稣讲，这个人看撒玛利亚这个所在，对学生来讲，要伫遐传福音4个月，总是耶稣讲啦。现在就是，伊即个偏远的所在，伊即个咱看见的所在，伊即个上帝百姓所看无的所在，这个是上帝所要修行的。所以，但是对这3个圣经节，做者来看修行庄稼这个人生，是上帝所要关心的、所要拯救的。爱学生去传福音的是啥物？这个社会内底流离失所、困苦。受轻视、受歧视、受看轻、受压迫的人，包括拄则咱新团队要认识的乌人的灵光，一直早起唱到黄昏啦，毋知咱注意着。这乌人伊咧受压迫的时阵，受别人欺负的时阵，甚至咱会甲伫加拿大无感受着、经验着。咧坐车吼，乌人来坐乌人的位，虽然已经民主化。
已经这个时代人权已经真受注重，也好即款现象要存在。世界各所在，人对人的歧视也好存在。咱台湾有无？哦，台湾讲有叫做啥物？高级的外省人了。其实外省人无问题，总是有一寡压制人、压迫人的这些领导者是问题。咱台湾有压迫人的，有这个受歧视的人群无？伫咱台湾有侪对东南亚来这朋友，伊在甲咱鼓励啦，在甲咱社会提示，这劳工，咱讲叫做外籍劳工，咱今日偌一个朋友，在甲咱照顾咱台湾。有当时啊，咱政府无教育，会看清这有色的人，啊，若拄着迄个白人，拄着欧洲来，拄着美国来，哦，这较高级。但是人性内底，有当时啊，就是用财力、用文明来看清。所以伫社会内底，拢存在，不管是就存在，不管是啥时阵，不管是啥所在，拢存在受看轻这个错误。耶稣找这70人，就是依靠迄个所在，然后叫伊去的时阵，入伊的厝，爱讲一样代志，愿恁平安。愿恁平安是啥物意思？因为头前耶稣有讲，我找恁去亲像啥物羊啊，就是羊仔囝，进入伫豺狼的中间。哦，你足严重，无怪詹牧师咧问遐先讲，你即摆去吼，去到教会吼，是亲像羊仔进入豺狼的中间，当然教会毋是豺狼啊。不过，迄个表示啥物？你进入即个世界，即个世界有世界权力斗争。有世界权力的结果，你去到迄个所在，有迄个所在领导者，迄个所在领导者伫权力的结果内底，你若要去做领导者，就会拄着条件。即款权力斗争的世界，这个是人的世界，真自然，这是咱的地盘，这是我的地盘，咱拢有即款的问题。这是耶稣叫伊去传啥物？传上帝国福音。上帝国福音是啥物？咱来看一段圣经在。可能羊仔进入伫豺狼的中间，嘛小可无问题呢。咱来看一段圣经在。以赛亚书11章。以赛亚书11章第5节。咱来看的圣经第758页，11章第5节，伫即个头前的标题写喏，和平的国度，平安的国度。上帝国度是啥物？第5节咱讲，公义要做伊的腰带，信心要做伊的身躯的带。豺狼甲绵羊啊，三角大。白甲山羊仔囝三角倒地，牛仔甲细只的狮甲肥的情生，所以细汉囡仔要牵因。你讲啥物？上帝国度是一个和平充满的平安的国度，而且平安的国度内底喏，豺狼甲羊仔囝会当做阵同，啥意思？和平。平安，互相接纳，无有权的欺负迄个无权的，无迄个好嘢欺负受伤的，无迄个有能力的压制无能力的，即个就是上帝国度。咱车倒人即款人生内底，即款权力斗争，我是较优秀，你较袂优秀，你都要听我的，我要甲你控制，我要甲你教导，我要甲你指示，即款的结果，权力结果。上帝国拄啊咧车倒车，所以进入伫遮个人的中间的时，来讲愿恁平安。那安尼，羊仔囝进入伫豺狼的中间，嘛无问题啦。这个真诶，社会结果，人人生内底真自然的，伊较好听，
我散车，我讲话就较细声。伊较有受教育，读博士，我无读册，阮较袂晓，较含慢。伊做啥物长？我啥物拢毋是。伊是三八底，英语讲三八底是三八的吼，三八底是重要人。我是两八底，我是啥物都毋是，我两样都毋是。即个是人生内底所起造的社会结构、国家的制度，包括教会团体，只要是人组织，拢有即款的现象，即款的不一样。所以，特别用人的制度进入人群去谈论的时，迄个是叫做危险的任务，亲像牛仔进入理财中中间。总是恁特别去传上帝国和上帝主权进入去改变即个人的社会。所以来上帝国内底，都是有能力的，爱去扶持无能力的，有困难的爱照顾无困难。你得到较侪资源，受较侪教育的，你都要去服务。今仔日咱读册会真侪人，咧读迄个仆人领导。你做一领导者，你都要去做萝卜，毋是要去甲控制，要去甲管理，要去甲命令，你是要去听。哇！你的需要是啥物？我来尽我的困难，甲你做定陪伴你来解决问题。这是上帝国的福音。最后，这70个先倒转来报告耶稣。第10个展开始报告耶稣。这真简单的动作，转来甲耶稣回报。哇！阮去的时候，连鬼都还互阮。感觉关于传福音，毋是亲像你所讲的，迄个羊啊，进入你在龙的中间，毋是去用抬，去用揪，阮是迄个所在，连魔鬼，连鬼都通互阮，因为因传的是上帝的福音，是上帝呈现你，上帝甲恁做阵去行，虽然甲人的制度无关，总是有受到接纳。姊妹，意思是讲，当这学生到这时体验到，当伊若是宣传上帝国福音的时，是何等的快乐，连鬼，耶稣讲，啊，其中有有迄个死人，连撒旦都已经破了，连迄个罗马帝国都无法度控制，都幸福。所以上帝快乐就是这样快乐。问题是咱是传上帝国度的福音，还是咱是咧传？人的国度的福音，罗马帝国福音，罗马帝国是一个全体，罗马皇帝是在控制。有当时人的福音内底，一个所在一个团体，若是一个人在控制的时，这个也是撒旦的国度，毋是上帝的国度。所以你罗马福音书内底足清楚，耶稣在传福音。上帝国福音，耶稣叫伊使徒来传上帝国福音，耶稣叫70个去传福音经验了，传上帝国福音是何等的快乐！今日耶稣嘛叫咱每一个人，毋是只有牧师，每一个人，咱信耶稣的人，就是跟对耶稣的人，耶稣就切给咱去传上帝国福音，要安怎传？用咱的行动，用咱的经验，甚至70个因出去的时阵，去传的时阵，经验出。连鬼嘛幸福一款。最后耶稣甲这学生讲，耶稣今仔甲咱讲，无你因为这鬼较互恁来欢喜，就因为恁的名记伫天顶来欢喜。什么意思？就是咱顶礼拜咱看70个学生哦，因出去传福音哦，伊是日日了失败嘛，连伊袂好，鬼看袂出去嘛。但70个是多倒边。但是这个多变形，人人生内底，就真骄傲。你看，连鬼嘛还无管，何等的关闭，拢是耶稣来讲啦，莫骄傲。这个恁传出去，连鬼嘛还无哩，这个毋是重要，重要是恁的名是上伫天国内底所记载，记伫天国。因为这个话什么意思？恁。是上帝统治下面一份子有能力，所以咱的
生命内底，就是用上帝主权，用上帝旨意，咱有合乎这个时，这个才是合欢喜。意思是讲，在咱的生命内底所行所做，有照主的旨意咧行上，这个是咱生命上界大的欢喜。上帝旨意真济，上帝教咱爱咱做真济，互咱真侪人的和睦，互咱真侪人的祝福，互咱去陪伴迄个智美世。当咱做这的时候，咱的生命是欢喜，是受祝福，都爱因为这个来欢喜。当咱有做这代志时，咱会体验上帝所应允这个喜乐平安。所以，唔通想要做控制人，唔通想要管理人，唔通想要去掌握人的，甚至变成压迫人。做这人是上帝的角度，从上帝角度，像耶稣是牺牲。定是一点，是一类牺牲，互众人生命得到拯救。这个就是上帝讲的。咱对这个工作，咱得到生命意义。咱生活内底，有当时咱做管理者，有当时咱做父母，咱是咧服务、咧关心、咧照顾咱的囝儿、咱的属下，咱周围着细者，是毋是咱诚做伊的祝福？当咱若爱行顺，咱的命就记天，就是伫上帝统治内底，咱三个人记得。现在主，我感谢你，无顶的恩典，阮会当伫你的圣会内底，诚侪耶稣基督遗体。阮逐礼拜对圣经来看耶稣基督，教示看上帝你的旨意，你爱阮怎样行，怎样做。互阮尊严来行，真正进入顺服伫上帝旨意、上帝国度。阮的生命真正经历着你所应允迄个喜乐平安。主，愿你的话成就阮生活起来，负责、尊敬，奉靠耶稣基督圣名。